Hello， 大家晚上好，我是杨澜，欢迎来到杨澜对话的直播间啊，这是我们正在直播哦。进入我们的直播间以后，可以点一下关注啊。在我们这个直播间里，经常有趣的人物来谈一些有趣的话题。那今天呢，我们就要谈在这个时代恐怕是最热门的一个话题，就是 AI 了。说到 AI 呢，我想先从我的职业谈起啊。2015年的年底呢，我就带领小伙伴们开始做了一个策划的方案，就是在全球范围内去探寻人工智能最新的发展，制作了探寻人工智能的纪录片，前后一共呢历时3年，做了18期的节目。那个时候还是在 AlphaGo 和李世石的人机大战之前，所以在媒体圈呢，我还算是有一点敏感度的媒体人哈。那在这之后，我就一直对 AI 非常感兴趣。为什么说跟我的职业又产生了一重联系呢？那就是因为我过去呢，在30年当中一直是一个访谈节目的主持人。我大概访谈过数千个人物，问的问题，我想不下几十万个问题了啊。所以我常常说呢，我是一问一世界，我问故我在啊。还专门写了一本书叫《提问》啊，讲提问的各种场景、对象、话题和一些提问的方法等等。所以我自以为呢是一个提问的小专家了。但是呢，在今天这个时代，有人告诉我说提问可不仅仅是传媒专业的事情，而是成为我们每一个人在职场的必备技能。甚至在今天呢，能够给予一个好的答案，已经不是你最强的竞争力了，而能够提出一个恰当的问题才是。说这话的不是别人，也是我的一位老朋友，也是 AI 领域的顶级大咖李开复先生。今天呢，我也把他请到了杨澜对话的直播间，先请他跟大家打个招呼。开复你好。好，谢谢直播间的观众们，大家好。对，欢迎大家进入到杨澜对话的直播间。进入我们直播间的小伙伴，如果这是您第一次过来的话呢，请记得点一下关注啊。在杨澜对话的这个节目当中，我们经常都会有各界的一些知名人士和非常有趣的人来谈我们大家关心的一些话题。那今天呢，就请到了AI 领域的。哎呀，怎么介绍他呢？他是一位研究者，他是一位企业家，他是一位投资人他也是在大众的媒体上能来做 AI 科普的人哈，就是李开复先生。那今天我们先从这个话题开始，就是你说在 AI 的这个时代能够给予一个标准答案已经不是最好的，或者是最强的竞争力，问出恰当的问题才是。您为什么会这么说？对，因为最近这个生成式 AI 进步的特别的快，它的整个大脑已经把全世界的所有的文本通通都学会了，所以呢，我们要把这个文本正确的答案提炼出来，那就是看你提问的技巧了。如果你用一个简单的问题说解释 AI 给我听，它的回答不会比一个AI 专家要更好，但是如果根据你的场景，你能问一个非常有细节的问题，告诉我 AI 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或者是你是一个让他做角色扮演，你是一个 AI 专家，或者甚至你是 AI 的发明人 Jeff Hinton，你会怎么解释 AI 给一批小学生听，或者给一批我们要拍科幻电影了，对，解释给科幻电影的编剧来听，所以他就是一个好的问题，我觉得他必须拥有非常强的针对性，而且呢还要了解一下大模型是怎么工作的，因为生成式大模型它不是就是把信息拿来检索，它是需要把它所有的知识去总结泛化，然后给一个非常针对性的回答。对，还其实是模仿了人类回答的方式，对吧？来回答，而不仅仅给你生成了一篇文章而已。对，我们回答问题都是从我几十年的这个生命记忆里面去这边抓一点，这边抓一点，然后了解是跟谁讲。所以很多人用这个生成式的 AI 或者大模型这个 chatbot，就把它当搜索引擎用，那就完蛋了，因为那它不会像搜索引擎找一篇篇的文章给你，它是有思考能力、泛化能力、分析能力、举例的能力、解决
难题、做数学题等等等等，真的是个万知这样的一个技术。所以可不可以这样理解，就是在生成式 AI 的这个时代，写提示词变成一个很重要的能力，你能够准确的、有条理的，甚至有场景、有对象的去描述你的需求，AI 才能够给你一个更强的回答。所以换句话说，你如果提问的能力很弱，这个 AI 给你的回答可能就是泛泛之谈。你的问题越有针对性，越厉害啊，他给你的回答呢也就越厉害，有点遇强则强的意思。你讲的非常对。其实现在在美国，一个最火的新的职业就是 prompt engineer，就是会问问题的人就是提示词工程师。哎，我可以去应聘一下这个工作哈。说起这个提示词啊，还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过往，就是我在制作探寻人工智能纪录片的时候，我也曾经2次访问过您哈。然后有一次我采访那个吴恩达，他是原来谷歌大脑的这个负责人之一哈。然后他就很好奇，他说这个是在2018年的时候，他说，哎，杨澜，我觉得你们记者很有意思哈，你看。你们会用问题来包装你们的思考，然后还要用恰当的这个问的角度，然后激发回答人的兴趣。他说这个很有意思，我觉得将来可以用 AI 来模仿一下。然后我当时就很恐惧，我想哇，这不来抢饭碗了哈。后来我就跟他说，哎，拜托，等我退休以后再研发这个工具好不好？其实 AI 可以做的，比如说我知道可以做。今天采访之前，你可以说我是杨澜，我要采访李开复，对我应该给我10个问题。我知道是这样的，但是我出于人类顽固的自尊，没有采取这样的方式。但是我想说的是，在2018年，吴恩达跟我说这番话的时候，大家还是有一种好像就也许未来能够做到这一点。可是你看今天。已经实现了，所以我的饭碗已经需要捍卫了。没，你的饭碗是很安全的，是吗？但是那我要好好学会提问，更好的学会提问。但是我觉得很多文字工作者，他们首先需要学会这一些技术，之后还是有一定的可能，有些文字工作者的工作会被替代。真的，我们到后面可以讲一下哪些工作。会更容易受到挑战，而哪些工作呢，反而会让我们做的人类表现得更好哈。那今天呢，在这里我们请到开复先生来到杨澜对话的直播间哈，我相信大家对他都非常的熟悉了。那最近呢，他又成为了一个创业者，打造了一个知识平台，叫做万知哈。那其实很多人就说啊，我们不是已经有搜索引擎了吗？我们有很多知识库了，为什么还需要再来生成这么一个平台呢？对，在1年以前，我创立了公司叫做01万物，我们推出了若干产品，在国内的第一个产品叫做万知，万知它就是一个什么都知道的一个chatbot，所以你可以去问他任何的问题，它跟搜索引擎有很大很大的不同，它把全世界的知识都已经读完了，而且了解了。所以他可以回答任何的问题，他也可以有很深度的对话，也可以问一个问题再跟进再去理解。你也可以让他做角色扮演，他可以你可以把这个奥数的题目让他去解决，你可以让他解决或者是解释任何科学的概念，甚至你可以让他说你扮演2个角色，一问一答，然后就看他们在那自己跟自己讲，他自己就像自己跟自己下棋一样，是吧？对。这个工具，我觉得对于任何的白领，它是能够应该说跟搜索引擎分别使用，但是彼此增强，就像今天已经很难想象一个知识工作者不用搜索引擎了，但是这个是比搜索引擎更强大。但是不太一样的工具，2个是相辅相成的。能不能给我们演示一下啊？因为我们仅仅在这里说，大家很难去把它视觉化、想象出来。而且在演示的过程当中，也请你跟我们解释一下，比如说在这个时候什么样的提问是一个好的提问？好的，好不好？好，那我们来开始吧。我们您大概准备演示几段？大概有4个提问吧。好，我们第一个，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对，第一个就是来解释光合作用，
这个就是问的很简单啊。我们问解释光合作用，当然它可以解释。可是我相信，同学们如果这就像搜索了，对不对？这就像搜索了，对啊。而且他不了解用户的知识程度，然后看完了这些东西以后，未必真的一知半解啊。但是如果我们真的要好好提问，就是你是一个科学家，甚至你是一个著名的科学家，请你讲解给中学生听，什么是光合作用，一步一步来。哦，要这么具体的来对他描述哈，一步一步来特别重要，因为人是1、2、3、4、5经过流程的，所以这里你可以看到，它的解释方法就非常的科普。植物就像一个小工厂，是吧？它把光、水、二氧化碳合成什么什么啊，然后这里面有光反应，还有暗反应。哎，我过去都不太知道还有暗反应哈。对，总之啊，光合作用就像是植物的魔法，这个都是这个万知这样的一个 AI 在即时生成的一个回答的。那第二个例子我们试试看啊。其实我蛮爱做菜的。我的名菜之一，我太太教我的是台湾卤肉饭。那这里我们就说，请给我要做台湾卤肉饭，请给我食材表格、时间步骤和做法，然后马上你的食谱就出来了。这个食谱不来自任何一个网页，它是综合了各种的这种内容，而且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整个制作的这个流程是非常有序的，一步一步来的。做菜的时候你可能会知道你可以一步一步的跟着它来。对，一边你可能在切肉，一边在准备汤，另外一边在熬卤汁，另外一边在煮的红葱头。它这就告诉你分几块做，最后一共1个小时就可以做好。所以你看，这里就是和我们过去所说的搜索不太一样了如果搜索的话，它通常会给你很多照片，然后很多的食谱。这个它就是根据你的需求，给你一个回答就好了。好，这2个都是问题。第3个演示，我们来上传一个文档。我们把斯坦福大学最新的这个 AI 的研究报告读进来。现在实时的在很多国他读得非常快，几秒钟就把整个读完了，然后他会给你一个总结。对中国的国内的朋友们特别重要的是，这是英文的报告啊。他读完了就帮你总结成中文了。直接总结成中文了。对，所以英文不好的朋友们，你不用担心了，你就可以得到它的这个整个总结。最下面还可能会告诉你说，因为你用这个功能，你用万知，就表示你没有读这篇报告，你没读又不懂英文又不好，怎么知道问什么问题呢？他甚至可以告诉你，你可以问什么问题。还可以提出这个提问的建议。对，那现在我们还有一个特别的功能是。这图片的搜索，所以如果你挑这个图出来，然后跟他说，你请你这个图是什么意思？对，你说这个，请把数据轴抽取成为表格，然后根据数据做一个分析，然后这里他就解释给你听它的垂直轴、水平轴，图表的观察，中国的这是对比中国和美国，好像它的这个。空气污染物什么呈现一个下降的趋势啊？对，其中中国的下降幅度最大啊，等等，表示我们的空气污染的治理获得了显著的成效我们再试最后一个是我们的生成 PPT。现在很多这个知识工作者还有学生，就是以 PPT 作为呈现，没错，而不只是用这个文字。那我们来看看。我们现在完全可以针对你是说从文字然后变成 PPT。对，我们这里也就是意味着它有着一个设计和包装的功能了。对，我们就给他一句话，帮我做一份对小学4年到6年级学生介绍 AI 的 PPT， 然后他就开始做了。对，现在左边你可以看出现的就是大纲，这大纲里面包括什么是人工智能，人工智能怎么工作的，发展的历史。影响在日常生活怎么用？因为对学生来说，你讲太深奥的技术，他们也未必听得懂。再往下可以看到未来的展望，有关这个教育、学习、社会责任感、安全，然后最后还有跟人，还挺完整。然后这个现在做完了它大纲以后，就开始生成 PPT 了。
哇，包括图片、字体、颜色、对比都出来了。这一切都是自动的。我们一共就讲了这一句话，帮我做一份这个给小学生介绍 AI 的。当然，如果我感觉我的同事们现在都在后脊背发凉啊哈，因为我们做创意产业、做传媒产业，还有做传播的人，其实这个就是我们日常最重要的体现我们智慧和我们经验的工作的形态。是肯定还做不过你的团队，他不是，但是你别安慰我们啊。对一个刚入职场的，或者想做一个初稿的，或者学生，作为一个实习生来说，还真是不错，可以省很多的时间。哪怕就是去搜图，你想一个 PPT 如果12页，每页有2张图，你24张图就要搜多久了？哦，天哪！当然，你如果搜的图有些你不满意的，比如说我们假如说是对某一张图。这里我们智能家居哈，智能家居这个图不太对，这不对，右边的这个，这好像在实验室里的。对，我们来可以增强搜图，智能音箱是 OK 的。智能音箱是 OK 的，对，那个是家居类的。右边的，我们改一下右边的。改一下右边，智能家居下面有2张图，对，我们改一张右边的。对，因为智能家居是对的嘛，智能家庭系统。看起来也没有错，系统背后可能有硬件，但是一般人看就不会了解应用场景哈，继续增强。对，我们就可以他就会去网上找照片，而且他的图片呢一部分来自于图片搜索，系统的话可能我觉得是，我觉得下面那张图有点像，比如说下面这个图左下角的那个，我们就按这个，然后他就。对，就按这个就好，这都可以了，都可以吧？对，所以所以你还可以跟他有一个互动，不是说它生成完了就变成了一个死东西了啊，而是说你还可以再不断的给它加强、修改文字，你也可以回去重新发问，因为你做完了 PPT 以后，可以发现说，我可能需要更多的小学生怎么用 AI 的例子，或者是这个跟刚才讲的一样，看你怎么提问。刚才我只提了一个大概20个字的问题，你如果提一个100字的问题，它做出来会更好。或者如果我有几篇文章，我说你基于这几篇文章做个 PPT 也是可以的。哇，那所有这些都是可以用语音的方式来输入的吗？对，现在我们不一定只是文本了，是吗？对，语音现在已经基本是解决的问题了，所以都可以有语音的功能。我们现在还没有把语音放进去。哇，你看我们的世界真的是被这个颠覆了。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学会写提示词，学会准确地表达自己，有清晰的思路和准确的语言词汇，都变得非常的重要。不然这个机器它就没有办法来理解你的需求是什么。是，哇，好，那所以我应该感到庆幸，我在做一个提问的工作，是吗？对啊，你可以开个课教大家怎么去提问。哇，对，但是这个有的时候是什么？魔高一尺，道高一丈，哈，就是将来这个 AI 可能也在我们的训练之下变得越来越强。我觉得这肯定会发生的，对，这肯定会发生。但就像你的采访节目，为什么那么多主持人都不能做得像你的这么好？就是因为你有提问的技巧。那把这个技巧传授给大家，只是不是为了采访，而是去把万知和这种大模型提炼出最好的结果，这是巨大的价值啊！但是你知道吗？其实就是我做了几十年的提问，我也不太能够预料到我今天会有什么突发奇想的问题。那这就是在我的人脑这一部计算机里边，它有非常复杂的神经元之间的这种生物电流的联系，然后它就会有一些突发奇想、异想天开的事情，有的时候连自己都是很难去预测的。那可能是最棒的，对吧？可能是有些最有意思、最有创意的问题。对，就像万知，他每次回答不一定是一样的，他有时候会答不同的东西，然后他也会很有创意。你可以让他写一首古诗。让他画张图，而且每次出来的结果我都不能预测，有时候会很让我这个跌破眼镜。但是会不会有的时候也突然出现了一个很不靠谱的一个答案？偶尔会发生，这个叫做幻觉。就是因为大模型它走神儿了。其实我会这么解释，它的泛化
跟分析的能力，和幻想的能力是相关的，它都是想象力、创造力，所以有点难让它不去有幻觉。但是我们还是做了很多功能，比如说在我们问到跟知识型，和新闻型的问题的时候，我们会调用互联网的数据，然后告诉他说，请基于这个为主要的答案，这样就不会犯错了。因为知识型的问题答错了就很不好意思了嘛。问我什么是光合作用，我给你别的东西，或者是新闻，我说。但是我突然想问一个问题，像这样的功能对于学校的老师来说，是不是一场噩梦？因为我们知道这个 ChatGPT 出来以后，很多大学生啊写论文啊什么的都开始使用这样的工具。那有的大学里老师是明令禁止在教室里是不允许用的啊，你们还是要自己来写自己的论文。那有的老师呢，相对说，哎，为什么不呢？也可以吧，你们也可以教，但是要注明这个是在人工智能的帮助下。你怎么看？我们未来的教育，我们还需要小学生还需要学光合作用吗？肯定基础的知识还是要学的，然后做作文啊，作业啊，还是要自己做，因为这是一个练习的这个过程。但是最终如果说要写一个特别重要的申请大学的作文，或者是在工作里面要给老板写个报告，或者写一篇新闻的文稿，最好的结果一定是结合这个大模型写的跟人写的，把两个配在一起。我们看多了就会知道，大模型写的整个框架逻辑都是无懈可击的。但是它有时候会有些地方它比较做不好。对，而且比如说它不可能知道你独特的生命体验。对，他会讲的比较泛的。所以一方面你提示的时候要让他一定讲的更多细节。但是最后可能还是要修改一下。比如说我写过一封信给我女儿，然后看完以后就说看起来有点太官方了，然后我当然会告诉她充满感情，告诉我多爱她什么的，但是还是不够，最后我就要把一些点点滴滴，比如说我记得你的刚出生的时候我第一次把你抱起来，或者当时我得了癌症你来看我跟我说了什么，然后这些我因为 AI 不可能知道你的这些经验。对，这两个结合，所以我会对老师和学生建议，就是说以后这一类的 chatbot，它就会像今天微软的 Office 或者一个搜索引擎一样的。你不能说回去做功课不准用搜索引擎，写篇文章不准用 Word，同时你也不可能说不要用大模型作为参考。当然，如果你全部都是只用大模型来做的，那还是不合适的。一定是你要学会发问，然后要好好修改，把两者结合。以后我觉得这么想，在社会里，老板会不会在乎你用了大模型没有？老板只要求你文章写得好，或者客户买单就行。对啊，所以就是说，以后就像我们摄影师不用 Photoshop、PS 不可能的嘛，新闻记者不用 Office 不可能的，那未来就是用万智或者其他的大模型。但你知道吗？这个将来会让学生和老师一直有一种斗法的感觉。其实这是让老师的工作更难了。对吧？因为他如何通过这样一个人机合作形成的论文去判断学生到底认知和学到了什么，这个变成对老师的一个很大的挑战。我觉得这有点像摄影这个领域，以前不是都是用 film 来胶片，然后还要洗什么什么的。对。那时候摄影师都认为怎么处理这些东西是最关键的。对。那用 PS 这个不靠谱，这个太而且瞧不起，一拍就不像了。你看这个地方不像，然后用这个digital camera 去拍照，大家也或者甚至手机都觉得不行，都觉得那不是摄影。但是经过一段时间，现在所有摄影领域基本都接受了。用这个数码相机，用 PS 去做一些提升修饰，因为最终的结果是好的，这个是没有争议的。就最后这个行业就改变了。你知道吗？你说的这些让我想到，就是我在《提问》这本书里啊，我曾经写到，提问是认知和沟通的方法论。那我觉得放到今天，我必须需要在后面再加一句，提问也是创造和
创作的，或者创新，提问也是创造和创新的方法论了。肯定是的，是吧？你看现在从纹声视频、纹声音乐然后有各种多模块的这种相互的跨界的这种生成的方式，其实都是告诉我们，学会提问，你就学会去创意，你学会创造创新。对，真的是这样的。就像在工作里面，一个好的老板不是一个有所有答案的人，因为没有人有所有的答案，而是会提问的人，让员工能够受到这种启发、感受。或者被想出过去没想的事情。这里还有一个，就是我那天看到你做了一个演示，就是模仿海淀妈妈，是吧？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我们在直播间里一些为人父母的朋友特别关心的，因为刚才我们说到，有了这个人工智能，生成式人工智能，老师的这个日子不好过，他必须要有很好的识别能力啊。那家长的日子会不会好过一点？焦虑会不会少一点呢？家长其实一直需要面对的是孩子不断的好奇心跟提问，那现在有一个工具可以回答了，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有帮助的，所以要多鼓励孩子，也包括自己多使用。那你比如说有的这个有的妈妈可能就会说，哎呀，说这个我怎么跟孩子解释，不要玩那么长时间的手机游戏。比如说，那过去很多妈妈都觉得手足无措，就不知道该怎么回答。说中了吧，孩子逆反说的不够到位吧，孩子不在乎那他该怎么说才好？对，那我们就问问万芝嘛。好啊，现在可以问吗？我们这个短视频应该播放了就可以看到。对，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最近做了一个新的产品，叫做万芝。每个海淀妈妈都会遭遇小孩被 iPad、手机和电话手表支配的厄运，该怎么办？不如求助万芝吧。现在我就来扮演海淀妈妈，提问万芝。让 AI 角色扮演，给提示词的人就是导演，你必须告诉他需要扮演的具体人物画像，给出的信息越多，这个 AI 演员就越有代入感，生成的结果也越真实。一般我建议提示词在50到100字，如果你对角色有指定的文案风格，也要写出，比如这次温柔而坚定，不发脾气，体贴孩子，指出孩子问题，同时给了解决方案，是一位温柔又有原则的海淀妈妈，没错了，挺好的。我们来试试角色的多轮对话。我真心理解当下的家长不易，万芝今天出演海淀妈妈，用心良苦，爱心满满。不管是扮演某些职业工种，或是特定领域专家，都能 cosplay。万芝的不断进步，很需要大家的宝贵建议，所以希望你们用万芝的时候，喜欢的答案要在下方点赞。很多为人父母听了，包括海淀爸爸们听了以后，都会觉得很有启发。所以在如何跟孩子更好的沟通方面，万芝也是可以给到家长一些好的提示的关键是你还要能够提出好的建议和问题这样 AI 就能够更好的帮助你了。太棒了。那其实今天为什么说我特别高兴请到开复先生来到杨澜对话的直播间？哦，对了，在这里也再次欢迎各位如果你刚刚进入我的直播间前，请点一下关注我们大概呢每2周都会有一次杨澜对话的直播，来采访各行各业的最具有引领性的人物通常他们也都是非常有趣的人物。那你比如说请开复先生来讲 AI 就是特别恰当的一件事情，因为他几乎是陪伴 AI 成长起来的。在年轻的时候就接触到了这个语音识别和当时是语音识别，还有什么一些模式识别、自然语言处理计算机视觉、计算机视觉，对对，是 AI 陪伴我长大的AI 陪伴你长大的。那我们知道呢，在 AI 的发展的过程当中是有一段黑暗时期的，因为当时 AI 好像找不到自己的出路甚至在我做那个采访的时候，有些科学家说，哎呀，那个时候我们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搞 AI 的，因为好像像忽悠像骗子一样对。那后来我们知道，随着像那个
Young LeQueen 哈，还有像 Hinton 他们做了深度学习的这个算法以后，第3次浪潮来临了，就是 AI 突然开始它有了极好的这种学习能力，所以我们常常说算力啊。大数据还有这些算法呀，是形成了 AI 快速发展第3次浪潮的必备的条件。那你看，转眼之间就来到了第4次浪潮，这就是大模型生成式的 AI，它的发展速度有没有超过你自己的预期？其实是远远超过的，因为我大概3年多前写过一本书叫《AI 未来生成式》，对，那里面我做了对大模型未来的预测。其实今天看来都是非常准确的，但是我当时没有料到3年就会变到今天这个状态，我们如果去看，其实GPT-3推出也就是3年多的时间，然后在过去1-2年，我们整个模型从不好用到勉强能用，到很好用，到已经在大部分领域超过人类，这个速度非常的快。对，零一万物也就才创1年，现在我们已经是跻身于世界的前3到4个世界最好的大模型了。而且在应用方面找到了很广阔的一个前景哈。所以你像我在18年做《探寻人工智能》第2季这片子的时候，当时人们就是当时的人们对所谓的通用人工智能，还都是抱有一种那是未来下一个浪潮的事情，好像我们现在不用为它来考虑哈，我们还有些其他的紧要的事情需要考虑。但是你看这个 AGI 哈，我看有不同的说法，对，这个马斯克是说2030年就差不多了。那么这个Sam Altman 呢，还说再过个2-3年可能会达到一个惊人的地步哈。您觉得它的这个未来的发展是2到3年，或者到2030年，它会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惊人的地步呢？对，我觉得纯粹去量这个 AI 有多聪明，它确实会跟着更多的数据和更多的算力变得越来越聪明。这个 AI 整个领域最伟大的一个认知，就是说，当你找到了一个通用的算法，然后你只要增加算力、增加数据，它就自己会变得更聪明，不需要你进去做很多人认为会有用的调整。那所以今天就是一个收集数据，做好算力，然后怎么样把算力用到极致不要太浪费，因为算力很贵嘛，怎么去把它用好？那这个的按照这个我们叫做 scaling law， 就是它扩张的这个规模性成长的定律，规模性成长的定律，这个是绝对靠谱的，每一年都进步很多，而且是指数型的，是吧？对，如果说我们看2年前一个平均的大模型，大概跟一个普通人能答对的问题差不多一样，但是今天你拿300个世界最聪明的人放到一个房间去，想尽各种方法来回答每个问题，大概也只能跟 AI 打平。那这样的一个速度，2年，你想一个人永远不可能有这样的发展。所以如果我们只是看他的潜力有多大，能变得有多聪明，毫无疑问的，明年后年会继续的快速增长，而且超过我们的想象力。但是 AGI 的定义，如果只是说能不能不断不可思议的变得更聪明，绝对是可以的。但是 AGI 还有一个含义，就是说它跟人一样，人的所有事情它都有，甚至人有感情，人有爱，它也要有。这个的话，我觉得就另当别论了。那就关于意识的问题，等会儿我们会谈论这个问题。你看现在首先我们再次欢迎一下刚刚进入到杨澜对话直播间的朋友，请大家点一下关注啊。那刚才有的网友已经在问题了在提问了说那是不是可以用万知来做短视频脚本吗？今天还不行。对不起，做脚本可以的做脚本可以的。你甚至你可以进去跟他说，我想做一个知乎体，来解释一个这个很复杂的这个概念，或者我想做一个小红书的推广，还要用各种小红书里面常用的表情包，同样的，你可以说我想做个抖音短视频，我要讲的是什么，我是什么人设，所以已经可以形成视频了。不是脚本，脚本就是它的文字生成这个视频，我觉得大概在2-3年之内
可以做到可用程度。现在不是 OpenAI 已经演示了对啊 Sora 吗？是啊，但是 Sora 还很大很贵，然后不能真的做任何的短视频。但是2-3年之后是很可能可以的。哦，还有的网友在问啊，如果想做一个人工智能的 prompt engineer， 就刚才说的提示词工程师，那应该去学些什么呢？学习内容是什么？我也想听听啊，就是万一我要是能去教这个课，我要去教什么呢？好，首先先来到我的抖音号，到抖音搜李开复，我在上面就告诉大家怎么做最基本的 prompt engineer。这个还不能去申请工作，但是你先用起来嘛。然后我觉得先入门。对，然后网上其实有很多公开课，尤其是在 Coursera 这一类的网站上，我建议从这个来入门会比较好。还有的网友在问哈，如果我每次问人工智能同样的问题，得到的结果每一次都是一样的吗？不一定。如果比如说你要问什么是光合作用，它每次都给你差不多的，都差不了太多了，而且都是对的。但是比如说我曾经问过一个特别好玩的故事，就是说讲一个30个字的笑话惊悚惊悚故事给我听。30个字就可以有惊悚故事，哇，有一个写的真的非常的好，让我看了都很惊悚，快睡不着觉了。对，说什么呢？他大概就是说，在一个古宅里面有一面镜子，镜子里有一个孩童。有一天，孩童伸出手来，把世界拉入了镜子。30个字，30个字。但是后来就没法重复了，因为这种30个字的故事，因为你想那个超级大脑里面东西太多了，它这边抓也是个故事，那边抓也是个故事，就跟光合作用不一样。我想起来，我在学生时代曾经看过一个，说是世界上最有悬念的小说，就是说，当世界的末日，这地球上只剩下唯一的一个人啊，这时候传来了敲门声。这还是有点让人有点惊悚的感觉哈，有点惊悚的感觉。所以你看啊，这个人工智能真的已经进入到我们的创意和创作领域。我就想到我自己。非常热爱的，也为之骄傲的，工作了30多年的领域，就是内容创意和传媒这个传播这个领域，其实是最容易被这个AI 的生成式的 AI 来介入和打破的。你看是吧？先是介入，你看从文本、PPT、方案、脚本，然后开始合成音乐。视频，然后有传播的方式，还能够对传播的结果加以评价。对你看这不就是在颠覆我们所处的传媒行业吗？所以就是你这个 KOL 是没有办法取代的，所以那些东西呢，可能一部分今天都是人在做，以后是人跟工具一起做，一起在做。但我们这么想，有了这种工具，内容会做得更好，会更能够传播你的这种思想。影响更多的人，正面的影响更多的人。好，那我这里有个问题了，就是您从20岁就开始接触到 AI，就是20岁、30岁、40岁、50岁，我可以透露年龄吧，也无所谓。可以啊，60岁，你在不同的年龄段对于 AI 的认知有一些什么样的改变？对，我20岁的时候就是充满着理想。这个就那时候就是觉得什么，而且觉得通用人工智能就会到来而且我觉得做的过程中能理解人怎么去思考。后来发现这一点不一定是对的然后30岁的时候，就是我做了博士论文，然后我到了苹果，就认为我一定能把它做成一个产品，但是发现自己又是错的，因为时间还没到来。当时的算力等等都不够，做的产品还能用，但是并不好用，没有成为一个爆款。到了40岁的时候，我就开始觉得 AI 恐怕不是我能做成的了，所以我就开始做一个职业经理人。在微软、Google， 对，当然管的项目里还是有 AI 的项目，但是可能更多的是帮着做新产品，然后。做新市场，然后也包括做销售管理对。到了50岁的时候，我觉得
做投资人了啊，对 AI 还是会起来的，但是我做投资人，它起来的时候，我可能可以看到，对，所以在48岁做了创新工厂之后，过了大概3年以后，就真的看到了 AI 开始起来了，对，而且那是我记得非常早期当时你是很早期的投一些像是那个矿石人脸识别呀对啊等等的。我们2011还是12年投的旷视科技嘛，那是我们的 AI 的投的现在也第一个。是4小龙之一哈，那是。对，然后之后又投了大概50家公司，当时我觉得，哎呀，虽然我不能参与，但能投资还是挺好的，可以帮助他们，然后可能也会比较容易识别一些好公司，投了大概12个 AI 独角兽，那现在60岁呢，觉得说生成式 AI 的革命，最终我等了40年，它终于来了。我只看别人做，只去投资，只去评论，这个不甘心了。不甘心，而且我觉得我应该有一些独特的价值可以发挥。你知道吗？这就像一个在河边看别人游泳的人哈，最后就是忍不住了，哎呀，那么好玩，我也来吧。对，是是有点这种好像，完全是这样。对，又投入其间呢哈。对。我记得这个很多年前，乔布斯在斯坦福大学毕业典礼上的那篇演讲，就是Stay hungry, stay foolish 哈，还是很有名的。其中他讲到的一个故事，就是说，人生当中是有很多点串成一条线。当你在经历那些事件的时候，你并不一定完全知道对你未来的人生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所以他讲，他当时在大学因为休学，然后去随便选了一个关于字体的课，这个就和后来他所研发的产品有非常漂亮的字体是很有关系的。但是在你学字体课的时候，可能完全没有想到未来它会对你的事业、对你的人生产生什么作用。所以如果你回想起来的话，在你与 AI 一路同行的这些 这些一点一点的经历当中，哪些是现在看起来是真的好像有意义感，有一点缘分在里边？其实很多啊，比如说我的博士论文其实就是一个最早期的这个 scaling law。因为我们证明了，当你花更大的算力的时候，结果会更好，而且是用机器学习做的，所以这也奠基了我这一辈子的重要的机器学习的思想。然后我非常有幸的这几位图灵奖得主，我在他们年轻的时候，3位我认识2位，所以跟他们也有很多交流。然后之后呢，我又探索了很多 AI 之外的事情。包括了这个认识了很多做搜索的人，因为在 Google 做过，所以现在搜索跟大模型的结合，我就把这些专家就拉进来了。然后当时我在 Google 中国培养的第一批超级厉害的人，他们有好几位，我也是能够把他们能够拉进公司来，所以我们能够组合各种不同的这种有才华的人。还有一点是当年我写了给大学生的7封信，还有几本书，做最好的自己，世界与你不同。很多人都不知道你写这个书干什么，跟你工作也没关系。你也不是一个作家，然后你也不是靠稿费这个收入的，你写的也未必有那么好。但是我就觉得这是我想讲的，希望帮助年轻人跟学生。我觉得很多人今天愿意来01万物找工作，或者来创新工厂投项目，也是当年可能跟读了我的一些作品相关，所以这些就都基本。这就好像你无意当中撒下的种子哈，对，它就开始慢慢的长出芽儿来，然后开始这个开枝散叶。还有微软亚洲研究院，对呀，是真的中国的 AI 黄埔军校嘛，大概培训了6000个AI 的人。我前一阵还见沈向阳啊什么的，他现在在香港科技大学嘛，对，所以都是从那儿出来的。对，当年我也不是说因为希望有这6000个人来我这儿01万物工作来做的微软亚洲研究院，根本不知道有这一天，对，只是觉得说中国有这么多聪明的人，我们来教他们当时最先进的技术，现在他们里面有很多已经变成世界最顶尖的专家。我在这里特别想提示大家注意到，开复先生对于中国 AI 发展的一些洞察，我觉得是很有见地的。你比如说，我们在讲到 AI 的发展的时候，包括中国 AI 的发展和美国 AI 发展的一些不同的优势和竞争力哈，包括整体水平，当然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哈。然后你就提到了一点，我觉得很打动我。你说其实，
在中国 AI 发展的很重要的竞争力是有一批非常优秀的创业者。对吧？你能不能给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些人的存在比单纯的某一个技术的创新来得更重要？对，因为其实很多新的点子是来自于大公司，而不是来自于小公司。其实这一次的生成式革命不是来自 Google， 也不是来自微软，是来自一个之前没有听过的公司叫 OpenAI。对，它作为一个小公司，它能够有很强的这个管理者，有领导力，Sam Altman，然后有很强的技术人 Ilya， 他们结合起来一起做一件伟大的事情。因为大公司呢，不是说他们大公司不好，而是说大公司往往有已有的业务，所以比如说 Google 可能就在乎搜索怎么赚更多的钱，微软当时就觉得怎么去 Office 卖得更好等等。但是后来微软也还是投了 OpenAI，对，被证明是很重要的一个非常明智的、非常明智的一个投资。对，所以呢，就是说，小公司其实是创新的这个泉源那这是一点很重要的。而中国的创业者呢，可能不见得有像 Ilya Sam 这样的一个对技术的执着远见，甚至当时会觉得冒了很大的风险，融这么多钱，弄这么多机器，把钱通通烧完了，能不能烧出一个模型？这比较是美国式创业。但中国式创业更多的是针对一个目标，然后去具体的执行应用的场景，对吧？对，这些包括应用，也包括技术，因为挑选大模型用什么训练的技术包括下面的这个基础架构 AI infrastructure 怎么去做，包括数据的结构怎么去爬数据，也包括你说的应用，还包括平台、开发者工具和 API，这一整套东西里面，其实做好伟大的 AI 技术只是一个环节。那在01万物，我们发挥的就是把刚刚讲的这7个领域的专家，通通汇集起来，然后以一个目标往前去推进。那我觉得中国有一批创业者，有非常年轻的这一轮这个5、6家新的生成式 AI 的独角兽，有才刚30岁的创业者，也像我这样60多岁的，但是每一个这6家公司的创业者都是充满热情，然后更重要的是他们招了一批年轻、努力、勤奋的工程师跟科学家，他们渴望于参与这次的科技革命，然后也愿意非常勤奋、努力、拼命的工作，所以做出来的成果是快速追赶美国的。今天虽然最新的科研的发明还是美国领先，但是其实从执行来说，用01万物作为一个例子，我们1年前落后 OpenAI 7年，今天基本赶上了它1年前的 GPT-4，然后可能你要公平的说，可能还落后它1年，那从1年的时间，从落后7年追到只落后1年，加速度追赶，这就是中国速度。所以这个还是很让人这个兴奋哈，有所期待的。但是这个问题就来了哈，那我们现在都知道，这个通用人工智能或者现在这种大模型生成式的人工智能，它几乎是会对各个行业造成很大的影响、改变甚至是颠覆。那有很多人就会在想，哎呀，说那我与其等着被颠覆，我不如先去找一个什么样的机会能够在这个风口上成为一个可以飞翔的小猪哈。这是很多人的一个想法。那么最近呢，这个GPT-4 Omni 也提出了一个免费和全开源的这样的一个理念。那所以大家就在想，哎，我要进入到这个领域，我在商业模型上要怎么选才比较有机会呢？正好你又做过一大轮的这个天使的投资者哈，所以在商业模型，你觉得在这个第4次人工智能浪潮中，有哪些低垂的果实，有哪些显而易见的商业模型是应该我们去尝试的？对，我觉得如果要创一个真的科技型的公司，大概有3个科技的方向。一个就是去做模型，那做底层的模型会很贵，要花很多钱。所以做行业模型或者针对某一些应用，比如说做广告、做电商等等的，做一些优化，这些模型我觉得是会有商业价值的。第二种呢，是做应用，
也就是说，开发一个软件，我们可以刚才的万知就是一个例子。那但是 AI 它不仅仅是可以用在回答问题，它可以用在广告，可以千人千面的让你看到针对你的广告，或者是可以用在电商一样的概念啊，就是每一个人看的每一个商品，它的照片跟文字都不一样，都会有点不同，对，可能根据你的欣赏喜好来定的。对，然后 AI 能够做各种的内容。AI 能够做金融啊，我们AI 的话可以用来做金融的分析，甚至量化的投资等等的。所以基本每一个已存在的 APP 都会被重写一次，因为有了 AI，还有很多不存在的 APP 会产生，所以 APP 创业绝对是最大的机会。大于模型的创业。前一阶段好像说大家都不要再做 APP 了，现在你觉得 APP 的时代又来了一轮？但是这个 APP 它不一定是手机 APP，今天当然是，但是以后我们可能就会想象手机的整个界面就都变成 AI 的了，都变成 AI 以后，你就跟他讲话就好了，那你还需要 APP 吗？可能 APP 又不见了，只是 APP 是现在的机会，以后这个有了各种新的功能啊，可能我们就可以跟别针、项链、手表、耳环佩戴式来交流。第三种机会就是计算机架构的基础架构的投资机会、创业机会，但是这个的门槛也很高，对，需要是学分布式计算、硬件、芯片这些专家。那有跟区块链这些的有关系了，对，是不是？也可以有，对。但这些基础建设呢，它的价值非常巨大，因为现在最大的模型已经是在几十亿美金的硬件上训练的了。那如果有一个人能把这几十亿美金的缩到几亿美金的训练，或者是在推理成本，因为 AI 的应用，每次你问万知一个问题，我们就补贴好多钱啊。但是如果推理能做得更快，我们少补贴钱就能做大量嘛。所以这一类的技术也很重要。但这三种技术呢，都是技术型创业。其实创业有很多模式，你开个工作室帮人家用 AI 来跟人结合写广告，或者做海报，或者是做视频，这些工作室类的创业，都是能够产生价值的，虽然它可能不见得能带来一个上市公司。但是换句话来说，有了这么多的生成式 AI 作为我的工具包和助理，那是否意味着所谓超级个体的这种经济体的存在的可能性就大大的增强了呢？比如说过去我们需要花100万才能搭的一个景，现在你 AI 是可以给它生成一个电影的布景的，甚至它都有物理的那些特质，比如水流的速度和玻璃球流的速度是不一样的哈，滚动的速度是不一样的，所以就变得说我过去需要花很多的钱，需要有很多的人，我要拍一个《流浪地球》，我要凿那么大的井，我要有多少人在这里才能够完成一个拍摄？但是将来可能 AIGC 能够帮你省掉很多钱。那同样的，我如果作为一个自媒体的博主，我有了这么多的 AI 的工具帮助我，有音乐、有视频、有海报、有提示词、有广告词等等的，也意味着我被大大的赋能了。所以将来是不是就是这种超级个体的商业性的这种发展的机会会更大？超级个体就是个人，是吧？个人或者是很小的一个团队。对，我觉得未来Sam Altman 做过一次预测，他说未来我忘了是5年还是几年，5年中会有一个独角兽产生，这个独角兽公司可能只有一个人，就是说这个超级个体，它因为现在你讲的是这个内容的生成，我们换一个角度写 APP， 对，写 APP 现在代码 AI 可以写啊，是啊，所以现在程序员也觉得有恐慌感所以一个很厉害的、有很好的想法的 AI 的这个产品经理，他理论上可以不要跟一批工程师工作了，他就跟 AI 一起写代码，然后一个人做出一个伟大的 APP， 就像以前我们知道比如说 Instagram，它可能也是一个小的几十人的团队做出了一个独角兽，对 TikTok 可能是几百人的团队，那但是有他们当时核心人物用一个 AI 助手，说不定一个人就做出来，或2个人就做出来了。所以黄仁勋也说不要再去学编程了，说将来 AI 编程员都
我们来引导一下，这个大家刚才有提出很多新的问题哈，刚才我们这聊得特别尽兴哈，在这里也跟刚刚进入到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打个招呼，我是杨澜，你正在看到的是杨澜对话的直播，今天对话的嘉宾呢是AI 的。哎呀，这啥又是专家，又是企业家，又是投资者啊，李开复先生啊，来到我们的直播间来谈谈这个生成式 AI， 也是 AI 的第4次浪潮会带给我们的一些机遇和挑战。那刚才呢，你看，显然是这个海淀妈妈开始提问了哈，这里又有一个问题，我认为是可能是老师或者是父母提的一个问题，就是 AI 对青少年一代的教育会有何转变？然后接下来还有个问题，就是现在的大模型，真的就可以实现通用人工智能了吗？它有可能产生人类的意识吗？能够超越人类的智力水平吗？我们先来回答第一个问题吧。好的，第一个问题，我觉得是对教育带来了一个巨大的一个帮助和工具，因为学习的速度可以更快，而且我觉得学生们应该能够用这一些技术。过去可能不好开口问老师的，或者父母不懂的，现在你用问万知就可以了。这是从一个微观的角度来看，宏观的角度来看，我觉得更多的学生和教育学校老师会慢慢意识到，有这样的一套工具，而且越来越强大。那学生更需要学的可能会是。怎么写提示词？怎么写提示词，然后怎么跟人合作？对，也就是那些软实力，怎么样协同啊？怎么样协同？然后更多的教育可能会要倾向在让人与人之间能够融洽合作、高效的沟通合作，而不是说你代码就要写得多好，图要画得多好，因为你代码写得再好，也不见得比 AI 好，图画得越好。肯定不会比 AI 快，那以后就变成一个怎么用这些工具。那我们人独特的地方，就是在跟人之间的这种沟通、感情、信任等等的。没错，不过呢，在教育方面，我也可以跟大家分享我最近的一些思考哈。就是有的人问了，说是啊，你看啊。过去我们有了那个计算器，然后有人就说，那孩子还要学加减乘除吗？那今天呢，我们有了这个 AI 的翻译机啊，那我们还要学外语吗？或者说我们还需要学那个数学，还要去学那些历史吗？但是其实从我们人类的大脑科学的研究来看，我们的脑并不是因为它物理存在它就变得很聪明的，它是需要通过不断的练习去激活神经元之间的这个链路和回路，让它的这个回路变得特别的复杂和多元敏感它才会能够对外界的信息产生更多的这种反应，包括我前面说的你自己都预想不到的突发的灵感，它就是这两个搭在一起了，它突然出现了一个新的想法。那么能够让我们的孩子大脑中神经元之间建立起如此丰富和复杂的回路的，其实是不断的练习。对，那换句话来说，虽然你今天可以有一个翻译机，但是如果你到了异国他乡，你能够用当地的语言跟他说2句话，那个给人带来的这种友善的感觉还是不一样的。对，是，对，我觉得人的大脑跟 AI 的大脑有关刚才那个问题，还有你刚才提出的问题，其实是2个不同的物体。就像刚才那位问说，有没有人类的意识？会不会人类有人类意识呢？其实今天的 AI 是没有人类的意识的，但是它可以有人类意识的表象。对，或者模仿了人类意识的表达方式。对，就像你的这个汽车，它可以跟人一样从第A 到 B，但是它不是用人的方法去走路或者跑步的，它是用轮子的。所以我们不必太过度的说，AI 是不是 AGI 能达到人类的一切，包括我们的情感，包括我们的自我意识。就像我们不会要求一辆车说你能不能长出2个脚来，像我们一样能够爬楼梯。对，我觉得人有我们独特的地方。当然我也必须说，这个 AI 它的这个学习能力跟模仿能力是很强的。但是当 AI 跟你聊得很好，
当你开始甚至觉得喜欢上它，你还是要了解它背后的算法，真的不是人的思考方式，它是一个适合计算机、适合 GPU 的思考方式。刚才还有一个问题是说，能不能达到人的智力？可能这位观众刚才没有看我们刚才说的，我认为早就超过人类的智力了。但是我提出一点我的不同的想法，我觉得人的智力和智慧它是非常多面型的，它不是一个线型的，说你达到了比如说知识储备啊是知识的记忆是一个部分，有一些解题的技能或者思考推理的技能是一个部分，但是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你比如说我后边我也想提到，其实人的情感互动模式也是我们的一种智慧。对，我原来在杨澜读书里曾经推荐过一本书，叫做《善者生存》。它其实讲到了一个人类进化论里的一个真实存在的现象，就是在这么多早期的智人的人种当中，留存下来的并不是那个最孔武有力、最残暴、最血腥的那样的一个族群，而是最善于合作的族群。所以这种友善合作。其实我们的情感就是我们生存的智慧的一个部分。对，其实进化论就是人的深度学习。我们是花了几千几万年慢慢进化到了今天这个状态，然后里面也包括了这个适者生存等等的。但是 AI 的训练就是那么的快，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智商的定义，如果只是说问智商题看答不答得出来，AI 早就超过人类了。但是它所欠缺的是，一方面它现在还没有特别善于表达，而且是得到信任或者喜欢甚至爱的状态。但是这一天，我觉得其实也不好说，对吧？并不远。对，我觉得我们人类的保护膜，不是来自 AI。首先 AI 我觉得很难预测什么时候会有自我意识，可能永远不会有。但是我很确定的是，3-4年之内，你会觉得这个 AI 有自我意识了，虽然它没有。因为 AI 是善于模仿的。刚才讲的那些话了，你能看出来是不是人在讲？他在模仿你的意识。你可以甚至告诉他指令，说你现在扮演一个5岁的小孩，你现在扮演一个善体人意的这个心理学家，你现在来做一个做我的女朋友，完全可以。是，然后他会现在学的可能还不会有足够的说服力，但以后一定会有。所以我们最后的保护膜是什么呢？是人类的，我相信人类是不想跟 AI 谈恋爱的，然后人类是希望跟人交流的，老人是不希望 AI 来照顾的，所以这样就把人类的交流的这个和得到信任的这个自我意识和合群的这些表象，让我们有了一个生存和传宗接代的机会。对。所以你说的有一句话，我觉得很好，就是说 AI 可能会让人活得更像人。就是我们过去有很多工具化的部分，包括工业革命之后，我们分了什么理科啦、文科啦，每个人都像流水线上一个零件一样，如何更好的在这个社会中去运转，有一个技能，做一份工作，有一份收入，养家糊口等等。但是未来当有一些重复性的，甚至有一些创造性的工作都被 AI 取代了之后，我们更可以完整的去体验一个人应有的一个情感和生命的历程吧。但是话说回来，最近也有点吓人，就是这一次这个 GPT 这个For Omni 出来了以后，就有点那个过去那个电影 Her 是吧？那个它真的可以有那个情感陪伴的。那种功能在里边了，那真的是不是以后会有的人会说，哎呀，跟一个真实的人类谈恋爱太麻烦了，我还是就 AI 给我一点情感安慰就可以了。对，我觉得有一部分人肯定会选择跟 AI 交朋友，然后宣泄自己的情绪啊，然后得到安慰啊什么的，这是会有的。但我觉得人经过这么几千年，我们进化到今天，已经我们等于是根深蒂固的认为，我们的感情交流、认可、信任、爱是针对别的人的，跟机器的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可能应该是肯定大部分人不会走到这条路上的。
关于我们的那个职场啊，在我们职场打工的人，除了刚才这个开复老师介绍的，可以用万枝啊作为你的作为你的数字助理啊，但是呢，我们也要看到，就是在社会当中，哪些工作是面临着更容易被 AI 取代的境地啊？哪些相对就会难一些？那么这个特别是父母在给孩子，在培养他们，或者甚至把他们推向某些职业选择的时候，必须思考的问题。那我也经常提到，您在过去的书当中，像这一本这个什么。AI 未来进行时哈，对，里边都提到了有一些模型，无论是智力劳动还是体力型的劳动，哪些工作你用了一个象限的方式啊，对，来分析哪些工作不太容易被替代，能不能在这里跟大家来介绍一下？可以啊，我在书里主要谈的是有一个纵轴，一个横轴，它如果我们想象所有的工作，一方面是去问。他到底需要多少的复杂思考跟创造力？然后另外一个轴是看他需要多少的与人相处和得到信任，社交，对。那最容易被取代的就是两者都很低的，比如说很多重复性的文字工作啊，或者接听客服电话，或者是纯粹就是处理档案啊，把这个文档。做搬运工 copy 到这里修改一下什么的，这些工作肯定都是会被取代的。比较另外3个呢，应该都还是有机会的那当然最好最适合人的就是复杂度很高的，比如说做一个公司的 CEO。您稍等一下啊，现在正好呢是有的我们的那个网友也提出这个要求，我在这儿也给大家介绍一下啊，大家可以现在那个可以在那个我们的那个小黄车里边可以看到这本书，这个是李开复老师和陈秋凡是吧？陈秋凡那个联合写的这本书我看了，我觉得非常有意思。他是把小说创作科幻的小说和它背后的知识点结合在一起的一本书，叫做 AI 未来进行时所以呢，你先读小说的时候，就会发现有一种觉得非常逼真的未来的生活场景比如说要买一个你自己的医疗保险然后这个时候会接触到什么样的东西可以被叫做是 AI 的偏见。就是因为大数据当中是有不同的标签，而这些标签背后是有一些偏见在的还有比如说未来的情感交流的模式，未来工作的方式等等。所以呢，喜欢这本书的朋友，我是非常推荐给大家来阅读一下。而且呢，我觉得这里边很多有趣的内容也可以成为你和孩子交流的一个话题，让你的孩子知道原来我的爸爸妈妈也不是那么老古板还蛮超前的对不对？因为对 AI 是有所了解的，所以这是李开复先生的这个书AI 未来进行时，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呢，今天在我们的小黄车里也有一本我写的书，就是提问，这是我30年的作为一个访谈节目的主持人和记者把我提问的一些心得写在这里。那过去呢，只是对于可能传媒大学或者是学新闻的年轻人会比较有用，但是今天从李开复先生的这个观点来看，这样提问就是成为我们每个人在职场上的必备竞争力了所以也可能对您的工作能够有一些的帮助。所以喜欢的朋友呢，可以在我们的小黄车里可以买提问的方式，我也是觉得提问的方式其实是我们认识这个世界，也是认识我们自己的一种方式就像去碰撞一样，你的问题去碰撞到外部的这个世界，碰撞到其他的人，碰撞到 AI 它给你的这个反馈其实也让你了解自己是怎么想的，是很有意思的一种认识世界的方式。那接下来想跟开复老师再谈谈这一次的创业，其实我还蛮惊讶的，第一个呢，人们可能会说，哎呀，62岁的创业是不是最年长的创业者你对年龄这个事情有焦虑吗？有觉得有违和感吗？对，
我创业的时候才61岁，是啊年轻的61岁，后来过了1年了，过了1年，对，没有，我觉得一个人他只要觉得自己年轻，觉得没有什么是自己不可以做的，那年龄不是问题，所以我现在的工作力度不低于我公司的任何员工，然后我带来的。我没有的可能是我现在不写代码了，不写论文了，和有一些创业者不一样。但是我带来的是这么多年这些点和线，它所带来的经验和人脉，我觉得这些可能会做出一个与众不同的公司。那我们大家也都知道你这个曾经罹患癌症，而且还是非常晚期的癌症，所以说能够度过这样的一个被病魔缠绕的时期，对于任何人来说都有一点沧海余生的那种感觉哈。那在这样的一个时候，再去投入到一个高强度的工作，每天又去工作10几个小时，值得吗？会有担心吗？我甚至觉得老天让我上次战胜病魔，也许就是要给我足够的磨练。让我今天能够做这件事情，而且我觉得在做自己特别喜欢的事情，并不会感觉到疲劳，或者绝对不会有厌恶，但是同时我确实也是会需要给我家庭足够的时间，然后自己还是要注意饮食健康、运动服药等等的，我的。可能很多人看到我觉得状态不错，状态还不错，可能不像62岁的人。那我这要感谢 AI， 因为从7年前我靠 AI 来做长寿，所以每天我的这个运动、睡眠、药物等等都是 AI 加上我的医师帮我配的。哦，你有一个 AI 医疗助手。对。所以今天我的年龄显示应该是55岁。根据我的就是你的，比如说骨骼啊、肌肉这种活力啊、能量等等，对还有胆固醇啊什么的、血压啊等等的，对，基本是比我实际年龄低了7岁，而7年前我做的时候，我也是55岁，所以这7年我似乎没有变老，这个好像是赚到的时间是吗？对呀。但是除了身体上是否能够支撑，可能是家人和朋友们会有一点担忧的一个话题哈。另外一个话题就是，我记得上一次我在跟您做采访的时候，你说呢，自己经历了这一场磨难，曾经去跟星云大师有一番对话，然后他当时问你那个为什么要这么拼命嘛，你就说希望去改变世界，然后当时星云大师说，其实想要去改变世界，一定要留下一点什么，也是人的一种贪婪，那我想说，今天你又全身心的投入到了一个事业当中，你觉得在心态上跟那个时候有什么不一样？对，我记得星云大师当时跟我说的，如果你做一件事情只是为了要改变世界，你可能就会告诉自己，我需要变得更有名、更有钱，我才能改变世界。然后名利呢，都是让人有贪婪的这种心。他的建议都会消耗你，对不对？对，他的建议是，你做每一件事情应该想，会不会因为由你来做，世界变得更好，而不是你从中得到了什么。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大模型生成式 AI 的时代到来，真的是让人类生活变得最美好的一个巨大的机会。但是同时也是可能让世界变得很糟，因为这个模型可能会被坏人使用等等的问题，因为技术永远是个双刃剑的。对，所以我觉得如果我来做这件事情，它可能有的特点，第一个就是说我会考虑照顾到它的安全性，然后让更多人能安全的使用它。第二，我会照顾到它的普及性，因为很多顶级的美国模型在若干30多个国家不能使用。但是我希望，我认为无论一个国家跟另外一个国家关系好或不好，但是不应该影响这个国家
的人能不能用最先进的技术但是你们不给我们用，那我们就自己做一套来用，让中国人不能因为拿不到这个 AI 的技术远远落后于美国这倒不是国与国的竞争的问题，而是每个中国人都在改革开放之后享受到了这么好的生活，有这么多发展的机会。如果今天这个关键技术没有掌握到，那可能整个社会，我们的家人朋友可能都会面临很大的问题和挑战。那把这个技术能够普及起来，是我另外一件想做的事情。所以其实就是这一次，虽然从外界看起来你又开始拼命的在做创业的事情，甚至有点不眠不休。然后你还对外说你10年之内都不想套现哈，就是希望能够把这个事业很好的投入和做下去。对对对，这是我对投资人的一个承诺了。因为他们就是想每一个创业者是不是都想做几年就卖了。对，我的答案就是说我10年之内我现在并不急需要这些钱，我也不是为这些钱来做的，所以我10年之内不会套现。公司上市了我也不套现。所以应对当年星云大师对您说的话，也就是说这一次并不是为了去证明或者是获得更多的名和利，而是发自内心的想去做一些自己认为有价值的事情，而且也可能正是因为你的人生中有了这些点点串成了这条线，所以现在应该你去做这件事情。对，有点感觉到这是我的一个使命。这辈子应该要完成它，否则当我离开这世界的时候会有很大的遗憾。你知道这让我想到这个弘一法师啊，据说是弘一法师说的啊，他就是用了几个然来表示他对人生对这个世界的态度。他有比如说得之坦然呐，失之淡然呐，这个我们都还能理解啊。然后他说是生是偶然，去是必然啊。这人生死嘛，就是来是偶然，去是肯定的啊。那么后来他又说呢，就是得之坦然失之淡然，就是不要得失心那么强。然后我最欣赏他其中还有2句叫做争其必然，尽其当然。这话听起来不像佛家那么虚无，好像那么6根清净哈。它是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件事应该是由你来做的，你反而要争着去做。然后呢，尽其当然，就这件事当然就是应该你做，你就应该尽心把它做到你能够做到的最好。所以你看，他作为一个出家人啊，他反而也有这种。就是要争其当然，争其必然，尽其当然的这样的一份进取心，我觉得这个是给我一个很大的感动。我觉得他的这个传道解惑，其实也可能是基于这8个字啊，所以他花这么多时间让世界能够听到他的智慧。对，这个真的是很有意思哈。那你现在的担忧是什么？的确，我们大家有很多担忧，除了说自己的工作是不是会面临挑战呢？会不会几年之后自己的这个行业都消失了，都是有可能的。另外一个就是对，就是现在大家对于自己不太了解的东西，肯定会产生一种恐惧的。就是这个 AI， 天哪，这怎么能够进化的如此之快，什么都知道，有点恐怖啊。你比如说，我现在也在想做一个我的数字人，我希望它能够帮助我去回答我的读者朋友们的对我的一些经常出现的一些问题，包括一些知识的答疑啊等等的。但是我也怕到时候谁利用它去，比如说要诈骗怎么办啊？所以你是怎么看待大家就现在在这种伦理上啊，对于 AI 的一种恐惧？对，我觉得是完全可以理解的。AI 它被坏人使用，它可以被用来诈骗，可以做恐怖分子，甚至以后大模型。这个坏人可以就从里面得到各种做不同的武器的方法，所以我觉得我们做技术的人必须用出做技术的这种执着来去解决这些问题。有史以来很多技术的发明都带来了巨大的问题。对，发明了火可以把东西烧坏了，发明了电可以
电极发明了死亡火药啊，对，诺贝尔就最后创立诺贝尔奖，其实是他也是对对自己的发明，包括对这个去年这部电影《奥本海默》哈，是其实也体现了一个科学家的一个困惑吧，和一个对，但是最后大部分这些问题都是由技术解决的，比如说电可以把我们的电机，所以就发明了这个 circuit breaker，让我们的电可以有电闸嘛，可以把它关掉，对，然后比如说以前病毒对电脑产生很大的问题，那就发明了这个防病毒的软件，所以我觉得我们技术人要努力来解决这些问题，所以比如说怎么去解决一个deep fake 的问题，那从就深度造假的问题，深度造假的问题，那么对于一个名人，他的这个肖像权被滥被使用，对，我觉得已经发生了呀，已经发生了，已经发生了恶意的这些视频的生成嘛。对，我觉得一方面就是要去做怎么去找出这些视频，然后去用各种的新的技术，比如说用 blockchain 或者其他的技术做个水印，让它没有办法假的没有办法存活。另外的话，我们如果做这一类的产品，我们也会选择不要把它随便让任何人使用。如果说假如我们要做一个数字人的产品，那我们就会说我只卖给做杨澜的只卖给杨澜或者他授权的单位，不会说把它丢到网上，或者是让任何人可以去购买，做一个假的杨澜。吓死我了。对OK， 好，现在有更多的朋友正在进入我们的直播间啊，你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杨澜对话的直播。今天对话的嘉宾呢，是 AI 领域的投资者，也是新一轮的创业者啊，李开复先生。有大量的网友在问啊，最不容易被 AI 取代的职业是什么？能不能举点例子？刚才我们讲到了，就是如果你这个工作需要的知识和判断特别的复杂、跨界哈，或者呢它有高强度的这个社交属性，对，它往往是不太容易被取代的。但是有些朋友说，哎，你这听着还是有点模模糊糊的，你给我举点例子，哪些不太容易被取代？对。我觉得其实还有第三种啊，第一种就是高强度、复杂、创意型的，那我们就可以想象，比如说一个创意总监，一个顶级的艺术家、电影导演，或者一个企业家一个高级经理是吧？或者说并购的专家啊这一类的，它不只是一个按照数字去执行的，当然这种工作不多了，大家都很向往。我觉得第二种会很多。那么它就是社交型的、服务型的、人与人接触的。那这个比如说心理学医生是里面比较可能高学历的一种。但是老人陪伴也是啊。然后家教其实也是啊。然后一个这个职业教练也是啊。还有调酒师、按摩师、调酒师。宠物驯养员。对。对，所以其实这种工作挺多的。导游所以我觉得这一类的大家会至少在未来20-30年不会想找一个 AI 导游，找个机器人的这个按摩师这些不会发生，所以这些工作还是 OK 的，而且以后可能会越来越多。其实还有第三种我必须讲一下的，就是这次生成式 AI 它主要会取代的是白领的工作，是啊，不是蓝领的工作。对，蓝领一方面蓝领因为你要做机器人有手有脚能走的，难度会更高。另外呢，很多聪明的 AI 的研究员、工程师都跑去做白领的工具或替代品了。那做机器人的速度就有点放缓。所以那些需要很而且这个灵巧的，就是我们靠手能够雕出一个、刻出一个或者做出一个。现在手工艺品手作，对，其实任何跟这个相关的当然艺术家也在里面，但是手工艺其实就是一个例子其实还有很多在工厂的工人，他们做的事情 AI 是做不来的，当然你去拧一个螺丝钉，这个 AI 肯定是可以做的，但是很多组成一个家具。比如说前一阵我记得是 OpenAI 还是别的公司，就说一个巨大的挑战是组成一个
比如说去 IKEA 买的家具啊，其实我们从淘宝 IKEA 买家具，自己随我便们觉得很容易3-2下就做好了嘛。对。但是对 AI 来说，这个非常非常的困难。所以我们不要认为一切工作都被取代了。其实很多动手的工作反而不容易被取代。我这里一定要呼应你一下哈，你知道我这些年呢非常专注于中国非遗，特别是手工艺的这些传承和焕新。对，所以今年的7月5号到20号呢，我会在法国那个巴黎叫国家装饰艺术博物馆，这是在卢浮宫的西侧的这个宫殿里面，我要举办新生万物中国非遗和当代设计展。这个是迄今为止规模最大的在法国举行的中国非遗和当代设计的这样的一个展览，一共有40多位的艺术家、设计师、非遗传承人，80多件作品在那里展示，而且我那里边也会有人工智能和互动的一些影视的手段来帮助大家理解。那其实我给它的一个副标题就是致敬手作智慧。就是在人工智能的时代，我们重新去发现人的心眼啊，这个心和手的这种互动，眼和手的互动，而产生的这种智慧。对，我们的双手这么灵巧啊，创造出的文明，其实是值得被重新去发现的。对，是这样的，是不是挺有意思的？对，而且很多艺术可以延伸嘛，食品也是艺术。那些日本的老师傅烹饪，对啊，做个寿司啊，对，咱做一麻婆豆腐啊，这样是，对。虽然机器是可以也做了，但是你要找那个人的那种情感的味道。对，摆盘呐，做得很美啊，这些是比较难做的。还有再补充一个，刚才讲了很多这种劳动力的工作啊，其实有一个大家每一个人都做的事情，什么？整理房间。整理房间，哎呀，肯定做不了，做不了。不是很多人喜欢整理房间呀。对，但问我什么工作实在的，我没有说会喜欢。哎，真的，整理房间，整理衣橱，这个将来会是一个很专业的工作，对吧？而且它里面可以带来很多乐趣啊，把你的衣橱弄得很漂亮、很香什么的。哎，这个很好，这个很好。哎，那接下来哈，我们还在这里要欢迎一下刚刚进入到我的抖音直播间的朋友，请大家点一下关注。您正在收看的是杨澜对话的直播节目。今天对话的嘉宾是AI 的投资人企业家李开复先生，他也是这个方面资深的学者和研究者。在这里呢，也可以请大家关注一下我们的抖音号也可以呢来购买杨澜读书的读书卡，成为我们的会员因为我每周呢都会给大家推荐一本书这个和我们的自我成长和生活美学呀，还有职场的一些精进和自我管理呢都是有关的我们有杨澜读书的年卡和月卡。那么现在我们的这个时间常常是碎片化的，如果没有时间去完整的读一本书，那可以通过来听我给大家讲这些书呢，来知道这些书里一些精华。当然，如果你喜欢的话，还是推荐你要买书来读的。那今天给大家推荐的呢，就是李开复先生写的这一本《AI 未来进行式》。这本书呢是他和作家陈秋凡一起合作用科幻小说和背后科普解读的这种组合的方式非常新颖的一个组合方式，来给大家介绍 AI 未来会给我们的生活、会给我们的工作，包括人际交往的模式所带来的种种影响和变化，非常值得推荐那在这个我们的年卡当中呢，我们还会推出社交沟通技巧课因为就像刚才开复先生所说的那样，未来呢，社交和人之间的沟通技巧会成为我们人的一个核心的竞争力所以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年卡是198元，月卡是7元需要的话大家就可以去拍了。希望大家呢，我们在杨澜读书这样的一个平台上，我们可以不断的相互的陪伴，也不断的学习和成长。那今天呢，同样在小黄车里还可以买到的是我这本
提问这本书，因为提问如何准确地表达自己的想法，也成为未来我们和 AI 互动的一个重要的能力。所以也许这本书不仅仅对新闻系的学生有帮助对普通的职场人也是能够带来一些参考价值的。好。那好，还要再介绍。那今天还有一本呢，是我过去出的这个《一问一世界》所以这个开复，你可以知道提问这件事情，我还真不是突发奇想一直在做这个事情，也是我的30年的媒体生涯的一个集合的作品我也希望那个。更多的观众能够了解我们台前幕后的一些制作的花絮和如何用提问去打开一个世界的这种奇妙的、充满乐趣的一个过程。虽然这还有一本书，但是今天没有办法给大家推荐了。这个是在2017年的时候我出的，人工智能真的来了。这就是和我们的探寻人工智能的纪录片相配套的，也是比较早的介绍人工智能的一本科普书。好，感谢大家的关注。进入我的直播间的朋友，请点一下关注今天呢，跟开复先生其实已经聊了1个多小时了，可能您也需要休息了。我们最后再来谈一个话题，就是爱的这个话题就像我们刚才说的，人的智慧实际上是很多维的，情感的智慧、集体的智慧、人和人之间的友善协同的智慧，其实也是智慧的重要的组成部分虽然人工智能能够去模仿人类情感的表达方式，比如它可以说1万遍我爱你但是人在爱的那个时候所产生的复杂的生理的、心理的这样的一种反应，恐怕是一个硅基的存在，很难去体会的所以我想说的是，在今天这个时代，在 AI 汹涌澎湃而来的这样的一个时代，我们是怎么样去再从我们的人性当中去发现力量呢？对，我自己得了癌症之后。我也很多，当时不是见的是为了 AI， 我也思考这个问题。我就觉得其实，当一个人发现生命可能不是很久了，甚至只有几十天、100天了，我们真正珍惜的其实不是我们的这个事业财富、工作其实那些都不重要了。真正珍惜的是那些爱我们的人和我们爱的人，也是在我生病的这个时候感受到我的家人对我的这个无微不至的照顾，然后让我觉得我过去太忽视了我的家庭，我的家人们，所以我觉得这种爱其实 AI 是没有办法了解的，还有人与人之间产生的那种感觉，包括其实是人都没有办法解释，你可以去问这个脑科学家，他们说我为什么一见钟情，为什么对父母有这种感情，为什么母亲看到了 baby 就会有那种特别的触动，对，这些都没有办法科学的解释，所以我们只能相信 Not yet 对 Not yet 对，大家在努力去了解学习，这就是人在这个几万年进化的过程中，我们觉得人与人之间最需要、最珍惜、最有价值、最宝贵的事情，所以我会选择相信，AI 永远不会有同样的感觉跟爱，因为它不会经过人类的进化，人类受到的痛苦，人类享受到的每一个瞬间，所以我觉得 AI 就是一个超级的计算器，它可能可以模仿99%像让人想爱它的这种表象，但是第一，它缺乏那最后的1%，第二，它很长的时间30-40年不会成为人形走出来，你还是会觉得对，还是有点恐怖谷的感觉。对呀，而且就算它真的走出来了，我们还是会知道它不是人嘛。那人这几万年的进化告诉我们，人爱的就是人，可能其次爱点宠物，不会去爱一个机器的。那我相信人还是这方面是会坚持的。那 AI 虽然能够产生一些陪伴的功能然后
让很多场景感觉更自然，但是不会有真的自我意识跟爱的发生。至少我觉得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即便我不是100%确定，但是我觉得我们都应该相信它。如果大家都觉得以后 AI 就要变得比人还厉害了，人能做它都能做了，那我们的存在的意义在什么地方？还是要相信我们人有一些 AI 不能模仿的事情，还有当 AI 把我们这些已经能做的事情都做掉了，我们要感谢它解放了我们的时间，让我们去寻找人类未来的意义在什么地方。太好了。今天呢，这个李开复先生做客杨澜对话哈。当然，我们认识很多年，在 AI 发展的不同的阶段，他都有过自己的贡献和建树。那今天跟他的交谈也让我有很多的感触，因为不仅是在专业领域，也是他在经历了人生的风雨之后，对于人的最深层的智慧的一些洞见，我觉得是让我们非常的感动的。那今天在这里也要感谢所有来到杨澜对话来到杨澜抖音直播间的朋友，希望你关注我们的直播间，因为以后呢，这样的非常有深度的和有趣的对话，经常会在我们这个直播间来发生。那今天我想说最后的一个结语就是。在我做了18集的探寻人工智能的纪录片之后，其实我现在也正在筹备探寻人工智能的第3季啊，因为我觉得这第4次浪潮来了，生成式人工智能的确值得好好的去记录它的发展和即将给我们的生活所带来的改变。我有几个观察吧。第一个，不管你喜欢还是不喜欢，生成式人工智能的时代已经来临啊。第二呢？既然我们不能够阻止它的来临，让我们开始学习和适应同时找到它不能够取代我们的这样的一些生存的本领啊。今天讲到的如何提问呢？如何有创造性的思考啊？如何去考虑这个事物的本质啊和一种跨界的综合的思考的能力，恐怕这还是人类的智慧所在。那最后最重要的就是。科技可以决定我们奔跑的速度，但是爱决定我们奔跑的方向也希望在这样的一个时代，我们能够有更多的时间，有更多的这样的一份用心去照顾我们身边爱我们的和我们爱的人OK， 很有意思的是 AI。汉语拼音里就是爱就是这样的一个发音，而且你知道吗？今天的这个日子520，对，也是一个表达爱意的一个日子，所以我想用爱来结束我们今天的谈话，也可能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方法吧那就希望我们在直播间的每一位观众，希望你都有机会被真爱，也勇敢的去爱。好，我们今天的直播到这里就结束了，再次感谢大家，我们下次见，再见，再见。